太王74岁生日，连办了2场庆典。头一天，全网还在朝诗妮娜千里迢迢从德国飞回来，穿一身黑丧服站边角当背景板，纯自取其辱。结果刚过一晚，第二天直接大反转，贵妃脱下黑素服，换上和王后同款明皇太装，不仅撞衫又撞色，还坐上了核心圈的专属座位。2场仪式，一天一地，一抑一扬，衣服颜色换了，座次排位变了，连后宫的权力风向都跟着悄悄转了弯。时间先拉回7月28号，也就是太王生日当天，第一场庆典在大皇宫玉佛寺举办。这是整场生日最核心、规格最高的一场祈福仪式，能出现在现场的，全是太王眼里最亲的家人。当天的阵容很明确，太王马哈走在最前面，一身白色宫廷戎装，勋章绶带齐全，左臂别着黑纱，诗历吉王太后1年国丧期美满，哪怕是自己生日，规矩也不能破。身后紧跟着正宫苏提达王后，旁边是小女儿斯蕊范公主，小儿子提邦公王子。队伍最外侧靠后的位置站着久违露面的诗妮娜贵妃。就这几个人往那一站，光看衣服就能看出3、6、9等。全场最扎眼的肯定是苏提达，她穿的是王室最高规格的波龙披曼金色礼服，面料用纯金银丝线手工制造，每米布料要耗近100个工时，肩上还搭着同色系披肩，边缘镶满细碎红宝石和白钻，腰间系着王后专属的钻石腰封。店里烛火一照，整件衣服泛着温润的金光，往太王身边一站，正宫的贵气直接压满全场。旁边的斯蕊范公主当天也穿了一身金黄色太装，和王后站在一起，乍一看像母女款，但细看差别很明显，绶带是黄底香绿边的，比王后的纯明黄绶带低一级，没有钻石腰封，袖子上的暗纹、胸前的勋章等级也都差着档次。说白了，同穿金色是血脉身份的认可，细节差异是尊卑等级的边界。太王和提邦公父子俩统一穿白色宫廷戎装，佩戴对应绶带，既是王室男性成员的标准礼服，也符合庆典的正式规格。唯独诗妮娜一身纯黑的素服，站在金灿灿的人群里，像个硬生生被塞进画面的局外人。官方解释是国丧期穿黑符合规矩，可问题来了，同样在国丧期，王后和公主能穿金黄庆生，怎么就贵妃必须穿黑？答案很现实，规矩是给下位者定的，上位者有破例的资格。王后和公主是王室组织核心，代表整个王室的门面，寿宴这种大典可以穿吉服。贵妃是旁支内眷，没这个资格，必须老老实实守丧制。一件衣服的颜色就把嫡庶、主次、核心和边缘划得清清楚楚。比衣服更尴尬的是站位。高僧洒圣水念祈福经的时候，苏提达很自然地侧过身，伸手帮太王整理衣领，动作流畅的像呼吸一样自然。斯蕊范在另一侧抬手护着香烛，怕店里的风刮灭。提邦公虽然慢半拍，但位置紧紧挨着太王，自始至终都在核心圈里。再看诗妮娜，站在最外侧，手抬到一半又默默放了下去，没人招呼她靠前，她也不敢主动凑上去，全程姿势恭敬，表情得体，可那种融不进去的悬浮感，隔着屏幕都藏不住。当天这组照片一流出来，全网直接炸了。有人说诗妮娜这趟纯属自找没趣，飞大半个地球回来当背景板。有人说王室这是明着排挤，给她下马威。还有人说前几年生日都不让她回来，今年能露脸就不错了，还想穿金戴银。确实，这几年诗妮娜长期住在德国，名义上是陪提邦公读书，实际上就是被安排在宫外。前好几届太王生日，她连回国的资格都没有，今年能借着护送提邦公的名义回来参加庆典，已经算是破例。可谁也没想到，这场看似羞辱的开场只是铺垫，真正的反转在第二天，7月29号上午，第2场生日功德仪式在大王宫王座大厅举行，还是那批人，还是太王带队，可一出场，所有人都看愣了，诗妮娜居然换衣服了。头一天还一身黑站边角的贵妃，第2天直接换上了一身明黄色泰式礼服，颜色鲜亮，款式正统，和
和苏提达当天的礼服色系几乎一模一样，实打实的撞衫又撞色。不光衣服换了，连配饰也跟上了。当天所有人统一佩戴粉红朱拉隆功绶带，泰王父子是白绒装配绶带，苏提达、斯蕊范、施妮娜的礼服也都搭了同款绶带。单从服装和配饰上看，施妮娜居然和王后、公主站到了同一水平线。这还不算完，更重磅的信号在座位上。第一场庆典，施妮娜全程站着，位置还在最外侧。到了第二场，她有座位了，就坐在斯蕊范公主和提邦宫王子的身后。别小看这一个座位，在泰国王室的正式场合，坐和站是本质区别。能坐下的是王室核心家庭成员，是自己人；只能站着的是侍从、旁支、编外人员，哪怕再受宠，也没资格入列。你看同期的欧拉弄、巴帕颂、恰尤特拉这些传闻中的新宠，当天也都到场了，穿的一个比一个精致，可全程只能站在后排边角，连个椅子都没有。尤其是之前传得沸沸扬扬的欧拉弄，都说他要在泰王生日当天被册封，结果不仅册封没影，连座位都没捞着。站着的永远是站着的，坐着的才是被官方认可的。施妮娜这一坐，坐的不是椅子，是从编外内卷挤进核心家人的身份认证，哪怕坐的是最后一排，那也是核心圈的最后一排，比站在外面的人高出好几个等级。当天还有个细节很耐人寻味，施妮娜是带着3位年轻小主一起入场的，行进次序里她走在最前面，3个小主跟在她身后，这等于公开昭告，在后宫的妾室梯队里，施妮娜是领头的，地位远高于其他没有正式名分的宠妃。皇室报道的版面也变了，第一场她几乎没什么正脸镜头，全程活在边角。第二场她的特写明显多了，连泰王经过她身边时，特意看了她一眼的画面都被媒体拍了下来。而施妮娜的反应也很有意思，她没有抬头对视，也没有受宠若惊的表情，始终低着头，保持谦卑恭谨的姿态，分寸拿捏的恰到好处。很多人看完第二场都在说，施妮娜这是守得云开见月明，泰王果然还是宠她，特意给她抬了身份。可你要是真以为这只是泰王一时心软，宠爱加持，那就把这事想浅了。施妮娜能翻盘，靠的从来不是恩宠，是她手里攥着一张别人抢不走的王牌——提邦宫王子。咱们把时间往回到今年6月，嫡长女帕查拉公主突然离世，王室核心架构直接缺了一块。帕公主本来是泰王最器重的孩子，能力强，口碑好，原定就是未来辅佐提邦宫的摄政王姐。她这一走，谁来照顾提邦宫，谁来帮她站稳脚跟，成了泰王最头疼的事。思来想去，泰王把这个担子交给了施妮娜。为什么是她？一来，施妮娜和提邦宫的感情基础太深了。提邦宫从小生母希拉米离开王室，身边没个贴心的女性长辈照顾。施妮娜从她小时候就常陪在身边，后来干脆长期住在德国，名义上是陪读，实际上吃喝拉撒、身心健康全是她在管。说是继母，其实比亲妈照顾的还久，俩人的感情早就处出来了。二来，施妮娜没有强大的外戚背景，掀不起大浪。她是护士出身，娘家没势力，所有荣宠都来自泰王和提邦宫，用起来放心，不用担心她做大威胁王后和储君的地位。所以从帕公主走后，施妮娜的定位就变了，她不再是单纯争宠的贵妃，而是泰王指定的储君照料人，负责在德国照顾提邦宫的生活起居，监督她的学业，教她王室规矩。这次回国参加生日庆典，也是施妮娜带着提邦宫7月27号从德国飞回曼谷，接下来5天连赶3场大型活动，全程贴身跟着。提邦宫这次庆典上的表现有多亮眼，进献功德食物有模有样，见了朱拉蓬公主主动下跪，跪着走了好几米才起身，礼仪周全得让所有人都惊讶。这份懂事和规矩背后少不了施妮娜的教导，泰王看在眼里，自然记在心里，给她换礼服，给她座位，本质上是对她照顾提邦宫的奖赏，也是给她吃定心丸，好好辅佐王储，亏待不了你。说到这儿，就不得不提施妮娜这些年的大起大落，她这一辈子简直就是泰国王室版的起起落落落落起。
2019年7月28号，也是泰王生日当天，马哈当着全泰国直播的面，打破了拉玛九世维持近100年的一夫一妻惯例，正式册封施妮娜为昭坤帕贵妃，亲手给她行圣水灌顶礼，赐予4枚王室勋章。那时候的施妮娜才34岁，一身正红色礼服跪在王座下，风头直逼刚册封3个月的苏提达王后，那也是她最高光的时候。敢跟王后穿同色系礼服，敢公开抢占位，连军衔都一路飙升，整个人锋芒毕露，根本没把王室规矩放在眼里。结果呢，风光了才3个月，同年10月就被废除所有头衔和军衔，理由是对王后不忠，僭越职权，直接送进了女子监狱。当时所有人都以为她这辈子都别想再踏出监狱一步，更别说回王宫了。可谁也没想到，2020年8月，泰王又亲自下令恢复他所有头衔和身份，把他从监狱里接了出来。死过一次的人，最懂活着的规矩。从那之后，施妮娜像换了个人，不再抢风头，不再跟王后正面刚，大部分时间都待在德国，安安心心照顾提邦宫，低调的像消失了一样。这次回国参加庆典，第一场穿黑站边，换做以前的他，说不定当场就敢甩脸子，可现在的他全程安安静静，姿态放得极低，连个多余的表情都没有。他心里门清，眼前的面子不重要，长远的筹码才重要。苏提达有现在的名分又怎么样？只要提邦宫未来坐上王位，他这个养育了王储的贵妃，后半辈子照样能稳占后宫。一件衣服的颜色，一个站位的前后，忍一时就忍一时，换未来的几十年安稳，这笔账太值了。说完了施妮娜的翻盘，咱们再说说苏提达。很多人问，施妮娜都跟他撞衫穿明黄了，王后就不生气不介意吗？还真不怎么介意。或者说，苏提达的段位早就不再争衣服颜色这个层面了。你仔细看2场庆典苏提达的穿搭，就懂他的心思了。第一场核心大典，他穿最高规格的波龙披曼金礼服，钻石腰封，宝石披肩，全套配齐，把正宫王后的牌面拉到最满。这是立规矩，在最正式的场合，我才是唯一的女主人，等级差异必须明明白白。到了第2场功德仪式，他主动降级了，换了一身简约款的明黄阿玛琳礼服，不系钻石腰封，配饰也精简了很多，整体风格低调优雅，少了奢华感，多了亲和力。他一降级，施妮娜穿同款明黄就不显得那么刺眼了。说白了，不是施妮娜追平了王后，是王后主动退了半步，给国王留面子，给贵妃台阶下。苏提达为什么要这么做？3点原因，每一点都透着聪明。第一场已经把威风立住了，所有人都知道谁是正宫，谁是侧室，目的达到了，没必要第2场还揪着不放，显得自己小气。第2，给泰王做足面子。泰王想平衡后宫，想奖赏施妮娜照顾提邦宫的功劳，王后要是硬拦着，反而惹国王不高兴。顺水推舟同意，既能落个宽容大度的好名声，还能让泰王觉得他懂事识大体。第3，他的位置足够稳，一件衣服根本撼动不了。苏提达的底气从来不是穿什么颜色的衣服，是实打实的硬实力。他有正宫王后的名分，是写进泰国宪法的王室配偶，法理上站得住脚。他有军方背景，从王室卫队少尉一路升到上将，和泰国军方派系盘根错节，权力上有靠山。他还有出色的外交能力，精通4门语言。今年4月出访瑞典，带上祖传尖顶王冠惊艳全场。6月底访问法国，跟马克龙夫妇谈笑风生，撑得起泰国王室的国际门面。泰王今年74岁了，经历1年不如1年，他需要的不是一个只会争风吃醋的妻子，是一个能帮他稳住大局、撑住场面的搭档。苏提达就是这个搭档。对内他能主持后宫，打理宗族事务。帕公主葬礼上，他主持内廷仪轨，照顾体弱的朱拉蓬公主，分寸拿捏的无可挑剔。对外他能代表王室出访，挣国际好感，每一次亮相都给王室加分。这样的王后位置怎么可能不稳？他跟施妮娜根本就不在一个赛道上。施妮娜争的是恩宠和未来的保障，苏提达守的是现在的权利和王后的基业，段位差着层级，
自然不会因为一件衣服就撕破脸。除了王后和贵妃，这场庆典里还有个关键人物，就是思蕊范公主。很多人都发现了，思蕊范现在的地位跟以前完全不一样了。以前大家提起她，都叫她时尚公主、护国神兽，觉得她就是个搞设计、爱漂亮的闲散公主，不碰权力，也不参与核心事务。可怕公主走了之后，王室能干活的核心女性成员就剩她一个了，太王只能把她推到台前。短短几个月，她的军衔升到上将，接手了怕公主留下的皇家马术队，好几支慈善基金会，跟着太王出访法国，牵头办皇家服饰走向世界主题展，公务行程排得满满当当。这次2场生日庆典，她的位置也很有讲究。第一场，她穿金黄礼服，和苏提达同色系，站在太王另一侧，明明白白的核心成员身份。第二场，她主动换了米白色太服，比王后和贵妃的明黄都低调，既不抢王后的风头，也不跟贵妃撞色，情商直接拉满。而且明眼人都看得出来，思蕊范现在是坚定站队苏提达的，俩人同框越来越多，经常穿同色系服装，互动也自然亲密，像闺蜜一样。这对俩人来说是妥妥的双赢。苏提达需要一位正统公主的支持，来巩固自己在王室宗族里的地位。思蕊范需要王后的背书，让自己辅政的名分更正，做事更顺。一个主内廷宗法和外交，一个主文化体育和基层公务，刚好补上了怕公主留下的空缺，一内一外，配合得十分默契。对思蕊范来说，她没有王位野心，也不想争什么后宫权力，做好自己的辅政工作，辅佐弟弟提帮公顺利继位，就是她最稳妥的路。整场看下来，2场庆典一抑一扬，一紧一松，表面是衣服和座位的变化，背后全是太王的平衡术。很多人说太王是端水大师，这话一点没错。74岁的他，在后宫这盘棋里，把每个人的位置都算得明明白白。第一场让施妮娜穿黑站边，是给苏提达撑腰，维护正宫的权威，告诉所有人嫡庶有别，规矩不能乱。他不能让贵妃骑到王后头上，那样后宫就乱了，王室的体面也没了。第二场让施妮娜穿黄入座，是给贵妃安抚和奖赏，告诉她照顾提帮公的功劳我记着，好好干，有你的好处。她不能寒了施妮娜的心，毕竟提帮公还需要人照顾。先打一巴掌再给颗糖，既没让王后失了体面，也没让贵妃觉得没盼头。两个人都有念想，也都有约束，这才是最高明的平衡。有人可能会问，太王费这么大劲平衡后宫，图什么？难道真的是儿女情长？当然不是，所有的后宫安排，最终都是为了王权传承服务。太王今年74岁了，他现在最核心的任务，就是给小儿子提帮公铺路，确保他能顺利接过王位。为什么宁可扶持施妮娜，重用思蕊范，也绝不召回海外的4个儿子？就是铁了心要保提帮公。那4个儿子个个学历高，能力强，可他们母亲与瓦达当年的背叛，是太王心里一辈子的刺。更重要的是，他们有自己的势力和野心，真召回来，提帮公根本不是对手，王室只会陷入内斗。太王宁可守着资质不算顶尖的小儿子慢慢培养，也不会给那4个被扣上王室叛逆帽子的儿子半点机会。他现在布的所有局，都是在给提帮公搭班子。苏提达稳住后宫和军方，确保继位程序合法。思蕊范主理公务和民间形象，帮弟弟攒明星。施妮娜照顾生活起居，陪着他长大成人。3个人各有分工，互相制衡，共同托举提帮公上位。施妮娜的起起落落，说到底也只是这盘大棋里的一步，有用的时候就抬一抬，不听话的时候就压一压，一切以王储的成长和王权的稳定为前提。说到这儿，这2场生日庆典背后的门道基本就全通透了。表面看是2场宗教仪式，是几套衣服的变化，是几个女人的站位座次，可剥开热闹的外壳，那里全是等级、权力的微调。一件衣服的颜色，决定了你能不能进入核心序列；一个座位的有无，决定了你是家人还是侍从；一次隐忍的退让，可能换回来未来的翻身筹码。很多人爱看泰国王室的八卦，总爱争论谁更受宠，谁赢了谁输了。
可实际上，在深宫里，恩宠是最靠不住的东西。今天能把你捧上天，明天就能把你摔进泥里。真正能站得稳的，永远是手里有硬筹码的人。苏提达的筹码是名分、能力和军方背景，所以他稳坐钓鱼台，根本不屑于争一件衣服的输赢。施妮娜的筹码是提邦公的抚养权和未来的可能性，所以他愿意忍一时的尴尬，放长线钓大鱼。斯蕊范的筹码是正统血脉和不争不抢的定位，所以他能左右逢源，地位稳步上升。而欧拉诺那些年轻宠妃，空有一时的恩宠，没有名分，没有血脉，没有拿得出手的功劳，所以永远只能站在后排，连个座位都混不上。74岁的泰王经历了母亲和长女的接连离世，比以前更看重亲情，也更清楚传承的分量。他把家人都叫回身边，热热闹闹过生日，既有亲情的温度，也有布局的深意。苏提达守着他的王后之位，端庄得体，步步稳妥。施妮娜攥着他的王储底牌，隐忍蛰伏，静待时机。斯蕊范做着他的辅政公主，不争不抢，稳步向前。提邦公在所有人的期待里慢慢长大，学着承担储君的责任。每个人都在自己的位置上，走着自己该走的路。没有人是永远的赢家，也没有人是彻底的输家。只要王室的等级规则还在，这场没有硝烟的排位赛就永远不会结束。接下来，提邦公会不会正式被册立为王储？施妮娜会不会再进一步？后宫还会不会冒出新的变数？谁也说不准。但可以肯定的是，所有的变化都会藏在下一次礼服的颜色里，下一次站位的远近里，下一次座位的升降里。咱们就接着往下看。